要挑战就是在车站洗车。你们几个先去喝咖啡，哇，楼上啊那边都很漂亮啊。先不要管我。周杰伦七月发新专辑是真的，超狂命名外流，网友服了，只有他可以。所有歌迷都在期待，啊，这是跟专辑有关系的。这个旧货市场其实是有一个计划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呢，红毯直到这里，所以他就回家了。我只走有红毯的地方。哎，周董的说好不哭都快变成说好不发了。十九号终于在 YouTube 公开新专辑前导片，特地到巴黎的旧货市场美斗剧哦。来，先帮各位画重点，新专辑发布时间就在7月15号。啊，小编掐指一算，上次发新歌已经是2年前，距离上一张专辑也已经是2016年的事情了。期间呢，歌王不断给粉丝挠痒痒，去年释出说好的前奏《完全体》呢，到现在还是不见踪影，直到5月才放话。如果我说六七月发新专辑，你们是不是又不信了嘞？我要写首老歌，我就用老的麦克风，对，录起来感觉很不一样啊。哎，不对啊，老大，那个你要老歌的感觉，用电脑就好了。我不像你，好不好？音色虽然可以调整成好像是那种老旧的，为什么变成我在拿？音色可以调成那种感觉，没错。但是呢，这种氛围跟别人是不一样的。歌王这回真的不放鸽子啦！网络上疯传的专辑预购单还写着“最伟大的作品”，就味道网友笑说：“只有他，我们才承认这个名字哦。只有不是收官之作，就不要用最了，否则下一个就是依然最伟大的作品吧。”杰威尔音乐对此回应：“网络讯息很多，请以公司官宣为准，请大家耐心等候。”虽然那带点中二魂，但是周董都取名过地表最强了呢。小编先信了。可以的感觉啊，我想这种老的钢琴一弹的那种整个感觉都来了，但是写的就会很真的很老很老的歌。哎，你是创作者有局限吗？喜欢吗？好，爸爸也给你100多万的欧元，太扯了啦，100多万不是妈妈不买，我们不要写那么老的歌，我们就写近一点，去雅马哈找他。写歌，你刚不说钢琴不要买那种太贵了，写一个比较近代的歌曲，车站就有钢琴啊，而且在这种环境，写歌超屌。你们几个先去喝咖啡，哇，楼上啊那边都很漂亮啊，先不要管我。今天的重点就是要去歌剧院配唱，你看我们穿这样，这个环境。我听你在讲的，歌剧院是你家开的，你说去就去。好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不要相信。这录音应该蛮酷的。哇，那不只是酷，真的是，这个真的哑口无言。我跟你讲，因为歌剧院很大，我们先找适合的地方配上，好不好？对。觉得这里也不错啊，这边录也可以了。那这边好，我们就适合拍 MV 啊。对啊，适合拍 MV 啊。哇，超美的。现在录音，录音比较重要。录音我觉得还是在那边录好。对啊。哎，帮我那个 vocal 再调大声。